们要赶快跑回去，我们要跑到那边的咖啡厅里面喝一杯东西。太冷了，不行，太冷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莱卡。我们刚刚在这间餐厅吃了早午饭，然后现在要去一个水库，我们一会儿见，拜拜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已经到了，我们走吧。哇，大坝水库哎，哇，好厉害，好大！没有了，开玩笑的。那边的咖啡厅里面喝一杯东西。太冷了，不行，太冷了。外面太冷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躲进了这个咖啡厅里面。然后这个咖啡厅它叫 View 咖啡，然后它是说它在这可以看到一些景色，然后那个彩虹还挺好看。好了，我们喝完了，我们要回家了，拜拜。晚上去吃好吃的，拜拜，再见。
好了，饭也吃完了，酒也喝完了，拜拜，再见。